不要拿镰刀呀，镰刀那么笨。镰刀的攻击距离那么短。镰刀除了刷还有什么用？你讲。出这把枪，还不如赶快去出刀嘞。这该死的装饰品。该死了，捡我局。哇，厨子的枪就是不一样。对啊，厨子的枪真的是不一样。Nice work. Get ready for the next round.